See this metallic silk in my hand? It's the invisible backbone of modern industry, a 4-micron thick electrolytic copper foil. That's 1/20th the thickness of an A4 sheet of paper. 我们的高抗拉基包锂电铜箔的话是行业最先进的铜箔之一。那么我们具有这款铜箔的自主的知识产权啊。那么我们也是自己研发了铜箔的一个添加剂。那么添加剂它可以控制电解铜箔生产的结晶的微观结构。这是我们叫做综合驾驶舱，实际上也就是我们整体的一个数据决策系统。它这个系统非常的全面啊，包括我们的像能源管理系统、环境管理系统，以及我们的监控系统，包括机房系统。不同的层级的人员用不同的数据进行决策啊，那么这样的一个系统整体对我们公司的一个就是数字化、智能化的一个使用决策都带来非常大的帮助。